不要撞脏啊？哎、欸，刚刚其实滑到。大家，今天呢，本来要约一个女生出来。结果他确诊，那现在我临时找其他 model 找不到，有些住很远，有些档期对不上，所以我现在呢就赶快来看看有谁可以现在 right now 马上就出来玩。这是依依吗？这是依依吗？真的？我靠，他是不是被盗照片啊？我打给他一下。喂，依依，我刚刚在欧米上面刷到你的照片。在士林附近，你是不是照片被盗？真的是你本人哦、喔？你在士林哦、喔？我是要去内双溪，啊，你有空吗？你在运动哦、喔？我们去内双溪运动啊！好啊，我等你啊，我在那个士林市场这边。好，见面聊。我刚刚打电话呢给依依，她刚好在士林健身，士林运动中心在对面。我们救兵来了，走，我们半小时后见 ，Let's go。小时候也太巧了吧！被吓到啊！超巧的！你在这里录影哦？不是在这边录了，我们本来要去内双溪。那、啊、你在附近运动？对啊，运动中心啊。好了，好险！你来帮忙救场，不然我今天真的是白跑的。你要去玩水吗？要。Let's go！ 这里啊，哇，超好玩的！哇塞！不知道几年没去溪边玩了，超好玩的。我要脱鞋了，我要去玩了。好，好滑哦。坐。好久没有闻到大自然的味道了。有钓鱼哎！我溜溜看。哎呦！很滑很滑，要小心。我怕一流下去，水流太强了。所以你一直有在玩欧米吗？最近玩比较多啦，就是有认识两三个男生，哎呦，还蛮有礼貌的，哎呦，体验感蛮好的啦。哦，体验感哦。对啊。你是说你跟我们拍片体验感不好了？没有啦，你好烦。嘿，可是我听人家说。玩交友软体的男生都是想要约的呢，你是想跟人家约哦，还是这是我的刻板印象？当然会遇到啊，其实大家都成年人了嘛，就算用了其他奇怪的软体，还是会自己分辨得很清楚吧。好、哦。怎么分辨？就我们是一个设计师啊，刚一开始的接触都是出来吃饭啊、聊天、看电影之类的，然后还有一起玩过飞盘，反正就是很运动、很开心的活动啦。哎，啊，现在其实还有在了解当中。哦。对，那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大家相处不错之后，自愿的选择啊。哦，蛮好的想法哎。打彩票！打！哇，你成功了耶！它是弹起来的跳，要用很用飙的。有！真姐，有！第一，小心膝盖，小心膝要不要撞伤啊？膝盖会撞到哦。一休，谢谢依依。来帮我完成这一次的录制，不然我会开天窗的。其实我觉得你很聪明，会用欧米华附近的人，不然如果约的人从市中心那边过来，还要等很久。可能会来不及。你不要看我这样，我也是会动脑子的。好。哎，刚刚其实滑到。不对，我的手机在这边，结果我没有在这边。
刚刚其实滑到你之前呢、啊，有几个附近的女生也回复得很快，应该也会同意出来帮忙。但是我既然滑到你的，肯定是先叫我们最喜欢的依依出来。哎呦，那我是不是还要谢谢你？不用啦、啊，不用啦、啊，客气。哎，依依，谢谢哦。不会。我们等一下还要拍。好。我们先走。好啊。那你在这边等车吗？对，我要坐公车。好，那我们走了，拜拜。拜拜。拜拜。偷刀，偷刀。要偷刀收回去。红粉车啊，没中钱。要去红粉车啊买哦老酒菜，然后买含一挂烧酒，要等于饮酒啦，爽。起灯哦，起灯，起啊，起灯起啊，三位。你要吃什么？我来到那个起灯起啊。你讲台语很台耶，你讲台语很台耶，好啊，今年你拢配啥物？叫土豆，你叫一包配酒。土豆，土豆，要土豆酥，配酒。你经几斤？做侪斤啊？你拢先经几行啊？来经几行啊？咱先买一包土豆，好不？好。还是腊萝卜？你讲啥？对啊，我买一包土豆。来你爸爸嗯好给几种一种嗯请问一下市东市场的台语怎么讲东菜旗啊祖东菜旗啊什么起东旗啊东旗啊不是东旗啊你刚才说两点吗哦这样说一下七点吗对啊想啊他都没煮好的后来已经刷位啊这应该是没开吧来买一包这个啊嗯，细袋就好啊。细袋就是，那像天黑就是细袋。这细袋，我三人才够够。三人够，三苗买都会买。三苗买菜的都就有啊。买菜拢有，买菜的对吧？你那边买的有几斤？哦，这个是三苗。我当就当这个头家。当头家。啊，无用耍，我通甲问，问讲这个买花花菜三苗好够。好吧，干嘛那是环保啊？他说应该不应该还没给这个啊？应该是在环保以后啊。谁给你的？三只要吃啊？你喜欢吃就拿三只吧。三只哦。哎，这样配三配，拿两只都可以。几个是切的丝，斜斜的切，斜斜的切，又一段一段的切。好，辛苦了，谢谢你们。没变没变，没变，一级。没吃啥？看你介意吃啥？我这边就是要吃。对啊对啊。哦，不错呀。备开。今天好备开。啊？来完了。再来数。有点点麻烦。来来来。嘿啊，我做环保的呀。爱台湾。爱台湾。